107年大果黑玫瑰樱桃每枝带苗的结果情形。这每枝带是1.6尺的哦。这颗结果的情形很多，大概有200-300颗吧。啊，挂很多果，所以种在大概1.6尺的每枝带里面啊，就可以长很多果子了。看这边，哦，这也算是很大颗了。然后只要平常有放一些有机肥就可以了。这棵大概是4年苗啊。如果种在地上的话，至少会比现在大概大1倍啊。这一棵大概是2米高左右。看这些都小颗的，还有很多。上面这边一堆。